苹果和它一起煮是冬天最棒的止咳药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双，您的专属营养师。苹果是一种对身体非常好的水果，有美容养颜、降血脂、降低胆固醇的作用。但是苹果怎么吃才能达到它最大的食疗功效呢？今天给您推荐一个苹果的好搭档——枸杞。苹果跟枸杞一起煮是冬天最有效的止咳药。做法很简单，将苹果去皮去核切成片儿，然后将这些苹果片倒入锅中，加3碗的热水，用小火煮2到3分钟。等水开以后，加入枸杞，再小火煮5分钟左右。等到苹果呈现半透明状时，加入冰糖，再煮2到3分钟就可以关火了。苹果煮熟以后再吃，营养更容易被人体吸收，而且熟吃苹果还能治疗多种疾病，越吃身体越健康。那吃熟苹果都有哪些功效呢？第一，治疗腹泻。熟苹果中所含的果胶、鞣酸等共同起作用，可以起到收敛、止泻的功效。经常吃熟苹果还可以刺激肠内益生菌群的生长，让肠胃更健康。第二，抗氧化、防衰老。煮熟的苹果中含有的多酚类天然抗氧化物质含量会大幅的增加，它不仅有降血脂、降血糖的功效，还有抗菌消炎、抑制自由基抗氧化的作用，让您越吃越年轻。第三，保护肠胃。苹果煮熟以后再吃，可以减少对肠胃的刺激。对于一些肠胃功能不好、体寒、身体虚弱的人来说，吃熟苹果对肠胃是一种保护。如果您觉得这个视频讲得好，请双击点赞，同时点击分享按钮，让您的亲人和朋友们受益。最后，记得关注爆炸营养课堂，每天学习健康知识。